被快筛筛出来是阳性，坦白讲，我自己也是感到蛮讶异的。只能拿手机自拍报平安，因为吴征独自在北市的加强版防疫旅馆进行隔离。24号快筛结果是阳性，连他自己都非常讶异。感觉我自己身体是蛮健康的，但如果真的不幸出来是阳性的话，无症状感染这部分真的很难去防范。吴征因为同事确诊，24号晚间前往剥皮寮快筛站。原本他认为和确诊者最后见面已经是4月28号，相隔26天，而且身体没任何不舒服情况，应该没有染疫，却当场被通知是阳性。医护人员就给我们换 N95 口罩，然后戴上橡胶手套，也测量了血氧。在现场才知道说，如果筛检出来是阳性的话，那就等一下直接不能回家这样，所以那时候心里是才开始觉得说，哇，这一切有点不真实。吴征被送上防疫公车，直接住进刚上线的加强版防疫旅馆。一楼大厅入口要入住的人全都保持社交距离，医护人员忙着登记病史以及用药问题，也发放包含体温计的小型防疫包。接着民众必须单独搭电梯到指定楼层入住。看看单人房内，一床一卫浴，就连遥控器以及电话都事先用保鲜膜完整包覆。我们的三餐呢，也是由医护人员放在我们的门口。接受完资料登录之后，到现在基本上我就没有再碰到任何人。定时向医护回报体温，吴征静待 PCR 结果出炉，希望最终结果是伪阳性。各方好友也纷纷替他加油打气，要吴征保重身体。三立新闻由赵占星报道。